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加帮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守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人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灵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万物善治万人善命，皆除异欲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冥顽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全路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。犯者凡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专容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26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身洁清。名不山茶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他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名德风。曾子三省刻竹替己，还乡正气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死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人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常整大备，兄友弟恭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一行。婆媳妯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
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合不顺，如鼓琴瑟；阴阳调和，相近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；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期，是非不断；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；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；君霸臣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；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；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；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；郑哥代旦，精济不懈；范言直谏，堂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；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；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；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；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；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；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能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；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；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武困无历时久载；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；云学吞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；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令臣必取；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鸣忠烈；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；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丧气回国，家国天下；志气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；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缔，气血正气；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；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产仔细，八卦如晦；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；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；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不忠义，如墙边草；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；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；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；丝毫不苟，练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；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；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传世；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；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；忠义相随，日夜遵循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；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志不失，魔丹不入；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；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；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全诵至此；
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轻哉勿呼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3叩
4扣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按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宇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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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更正一下，恳叩请辞，谢谢领任，谢谢师弟，谢弥勒谢各位祖师贤贤大德，大圣观世家晚安。音君，诸佛菩萨慈悲救苦，感恩。感谢前贤慈悲。好，读得很棒。大家晚安，再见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我们大家台南见。好了，感恩各位领队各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队，各位护理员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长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晚安。哇，优秀，师弟前贤晚安啊。晚安，再见了，晚安哦。前贤们晚安哦。愿将以上一点点功德，还有网络电视台经营的一点功德，回向自己弟弟赵天顺，祈求仙佛慈悲，帮助舍弟赵天顺往生弥勒净土外院，感恩上天慈悲。